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，我肯定会好好读书，而不是在10几岁的年纪就选择辍学出社会。以前老师催着让我学习，我硬是不学。现在好了，每天要送10几个小时的外卖，累得跟狗一样，而我却不敢偷懒1秒钟，因为我一旦偷懒，生活它就罚我吃不上饭，能不焦虑吗？给不了爸妈想要的体面，也过不上自己想要的生活，心里真的特别难受。可是这些又能跟谁去讲？如果再给